没想到吧 ，Sony 居然出了一款电竞手机。嗨，欢迎回来，我是驴子。Xperia One Mark IV 这款手机呢，大家应该都蛮熟悉了。今天的这集节目主要会跟大家聊聊 Xperia Stream， 也就是我手上的这个拥有万转风扇的散热系统。咦，万转风扇听起来好像有点厉害哦。而为了对应 Xperia Stream 这个大家伙 ，Sony 也同步推出了 Xperia One Mark IV Gaming Edition 电竞特仕版的套组，包括了特规版本的 One Mark IV， 还有XQZ-GG01反正就是 Xperia Stream 啦。Sony 除了常见的机器型号，反正周边我是一个都没有记起来。这支 One Mark IV 跟一般的版本主要的差别就是记忆体进一步提升到了 16GB， 搭配 512GB 的储存空间。不过主要的看点还是这个搭载万转风扇的 Xperia Stream。这期节目帮你团队主要会专注在整个套组的效能测试，我们也把所有的测试结果整理成了7个你必须知道的重点，那我们就一起来看看吧。首先第一个重点，我们也不废话，直接来看 Xperia Stream 是不是真的有用。细节什么的，看完表现我们再来说。Xperia Stream 的散热设计其实蛮酷的，一样是从背面进气的设计，不过风会在经过背面把热带走之后，再透过导流的设计把风带到萤幕正面，把热从萤幕上带走，这应该是非常少数有考虑到玩家手指头温度的散热装置了。而在体验上，我们先把逻辑说清楚。目前 Xperia Stream 总共有2套控制系统，一个是系统层级，一个是 App 层级。先说系统层级，第一次使用 Xperia Stream， 系统会直接跳出设定界面，不过大家可以直接到设定、装置连线、连线偏好设定，就可以找到 Xperia Stream 专属的设定选单。这次是直接做进系统里面了。首先，你们需要做的是把使用风扇这个选项打开。这就像是主开关，没有打开的话，不管你怎么操作，风扇都不会转。而第二个控制系统就是 Sony 这几代力推的游戏增强器。当你开启游戏的时候，就可以透过这个游戏增强器来控制 Xperia Stream 的散热系统。操作也很简单，进入游戏模式设定，这次的界面也大改版，上面可以直接看到目前的 FPS、RAM、ROM 的占用率以及萤幕亮度。下面则是可以直接看到整个系统的功耗瓦数哦，这就很少见咯。我们也简单测一下，当你手动调整风扇转速的时候，画面上也会直接显示对应的瓦数。有趣的是，不开风扇，单纯驱动 Xperia Stream 就需要 1.4 瓦，所以第一档4800转达到 1.7 瓦，只花费了 0.3 瓦。5700和6600转都标示 1.8 瓦，7500转 1.9 瓦。接着分别是 2.1、2.2， 最高达到10200转的 2.4 瓦。不过这边的风扇功耗应该是固定的，会根据 RPM 去显示，而系统功耗的确会随着场景不同显示，不过更新频率不高，所以不是即时的功耗数据。而另一个很重要的指标就是 Xperia Stream 这颗风扇转速真的很高，手机界的万转工业扇，但是这个噪音嘛，也是工业等级的输出。15公分左右的噪音，大家可以看到下面这个图表。从7500转开始，就进入比较明显的53分贝，在公众场合定在5700转，大概就是极限了。家里玩就建议一定要戴着耳机，比较不会影响。第二个重点，其他的细节我们放到后面再说，相信你们已经等不及要看到效能测试了吧？这次呢，我们会分成4大类别进行测试。分别是日常中负载的 PUBG-M， 重负载的原神璃月，更重的原神须弥，最后是 SandyMark 20人的压力测试。而大家也知道，只要多一颗风扇，那测试的模式就会有无限种的变化。我们这边就以最 make sense 的3个模式，分别是风扇自动转速、挂上风扇直接拉满万转，以及对照组不挂风扇开启效能优先3种模式来测。而在效能设定上，挂上 Xperia Stream 后 ，Sony 这次开放了2个拉高效能的选项，2个都在游戏增强器里面。第一个是热度改善，打开后会解放效能上限。第二个选项中文翻译叫做热度限制，有点翻的不是这么直觉，概念上比较接近热度上限。
但你只要记得调到 High， 就是把上限提高，不会这么早就开始降频。萤幕更新率统一设定120 Hz。好，首先来看 PUBGM， 先看不挂风扇，在不挂风扇之下，平均达到 57.6正。正面温度有点偏高哦，来到43度，背面41.4度，这个温度甚至比 Pixel 7系列跑满还高一些。挂上风扇之后，当然就全程跑满了，温度也回到了正常表现。正面38.2度，背面36.9度，基本上 PUBGM 对8 Gen 1、888其实都没有太大的压力，我就直接进魔王关原神。我们开启效能测试软体原神，我们先测璃月，在不装风扇下，最高画质特效全开，连续游玩30分钟后，好，理解万岁！平均正数落在37.2正，正反两面温度落在41度左右。好，我们紧接着装上风扇，开启风扇自动，超级期待的。平均53.2正，有点意外啊，居然还是没有跑满。正反两面温度都落在40度左右，老实说，整个温控还是比较保守的。所以我们风扇全开，10200转30分钟，平均55.5正。正面还是40度左右，背面37.8度。好吧，这就有点意外了。整机的温度其实并不高，所以我们好奇的看一下 CPU 核心的平均温度。问题来了，无论是自动挡或是全转，核心温度都落在85度左右。我们也看一下不挂风扇之下的效能模式，平均只有66度。所以换句话说，挂上风扇 ，Sony 的确把温控放宽了，并不是因为保守所以锁住温控。风扇本身的散热也算强，毕竟表面温度都带走了，所以真相只有一个。One Mark 4本身的散热瓶颈还是在内部的散热堆料不够快速的把热导出来。这几天测了几十轮的原神，就是觉得这个地方有点可惜。不过换句话说，我非常期待 Xperia Stream 在 Agent 2机种上的表现。再求索尼大法对一下内部的散热。Xperia Stream 会不会更新第2代，我不知道。但以体积来说 ，Xperia Stream 完全可以再塞制冷晶片，想象中还是有点期待的。毕竟这还只是第1代产品嘛。好吧，虽然大家应该也已经猜到结果了，我们还是测一下须弥。之后新的处理器就会陆续转到须弥来测了。在不装风扇下，最高画质特效全开，连续游玩30分钟后，平均正数落在33.6正。须弥的负载的确更重了。正反两面温度还是落在40度左右。好，我们装上风扇，在自动模式下，平均44.1正，在须弥要玩50还是有点难度。正反两面温度还是落在40度左右。最后我们风扇全开，10200转之下，平均48.8正，表面还是在40度左右。对了，看一下功耗，不挂风扇平均5.4瓦。整机功耗，风扇自动模式大约落在10.5瓦，风扇全开则是达到11.6瓦，差不多啦。ROG Phone 6系列挂风扇也是10多瓦。最后，我们还是看一下 Cinemark Wildlife Extreme 的20轮压力测试。不挂风扇的稳定性大约是54%，自动模式78%，风扇全开则是可以达到82%。表面温度还是差不多在40度上下，全开会低一点。正面38.7度，背面36.9度。整体来说，不是 Xperia Stream 不够强，而是 Agent 1太强了。第3个重点，你们还记得游戏增强器里面有一个热度改善的选项吗？我们也顺手测了一下开启前后差了多少。不开是52.8正，开启后则是55.5正。正反两面的表面温度都在40度上下。真正有差的是温控上限，不开的话，30分钟平均 CPU 温度落在77度，而开启后则是达到85度，所以的确有放宽温度上限，是真的有用的开关。第4个重点，来看 Xperia Stream 的外观设计。接下来我们来看细节。你们应该很少看到先把重点效能测完再来看细节的吧？这样真的不怕没有人看吗？因为我真的是等不及了，大家继续看支持一下吧。
第一眼看到 Xperia Stream 的感想就是超级 Sony。如果你有摸过近几代 Sony 相机周边，那这个 Xperia Stream 的精致感能完全跟得上。虽然是塑胶材料，不过非常扎实，细腻的雾面处理加上点阵化的表面设计，触感非常舒服。外观设计你永远可以相信 Sony。加上拆装超级简单，稍微用点力就可以把卡扣推开，接着把手机沿边卡进去，最后把滑盖扣上就完成了。尤其滑盖角度对了就很顺，整个使用体验非常舒服。可是卡上去，我马上就发现到了一个问题。作为一款电竞套件，我很自然的就把手放在这个位置。没错，它没有。仔细看一下 Sony 的介绍，这是一款与专业电竞玩家合作设计的 Xperia Stream。好，那没事，我懂了。电竞赛事肯定是不能外挂实体按键，可是 Sony 消费者需要啊。此外，从外观上来看 ，Xperia Stream 的整体设计是比较厚实的，本体的重量的确达到140克，加上 One Mark 4整套来到325克。对比一下 Switch Lite， 大约是285克 ，Switch 410克，所以以双手握持的角度来说，还算是可以接受的范围。加上流线的背面设计 ，Xperia Stream 的握持手感算是非常贴手舒服的。对了，有个地方的设计超级巧妙，你有发现 Xperia Stream 作为一款硕大的外挂风扇，它居然没有立架吗？没错，因为它整个模组就是立架，相较起其他品牌的风扇立架，大多只有一个角度。Xperia Stream 后面这整个凸起的风扇模组本身就是立架，搭配上风扇两边的斜率不同，所以还有2种立起来的角度可以选择。像是右侧朝上，这个角度就很适合放在桌上玩游戏、看影片。反过来的话，接孔就会朝上，你可以用在外接显示的情境。既然说到了接孔，这就是第5个重点，带大家来看 I/O 接孔。Xperia Stream 的另一个亮点在于充足的体积优势。Sony 除了在侧边保留 Type-C 以及玩家最需要的 3.5mm 耳机接孔之外，也一次把完整的 HDMI 以及 RJ45 网络接孔全部都做到了机身上。唯一小可惜的地方是，大家最常用的应该还是 USB-C 以及 3.5mm 两个接孔，它们的位置分别在两侧，放在中间可能比较合理一点。不过应该也是考虑到 HDMI 和 RJ45 的体积，所以最后维持这样的排列吧。对了，我们也实测了一下 HDMI 接孔的影像输出。在一般状态下，这个 HDMI 接孔最高就是输出 Full HD 60的影像。而如果你想要输出 4K 60，则是可以透过游戏增强触发，可以进入游戏增强器的 Record 和串流选单，选择截取卡，然后选取自动，就可以达到最高 4K 60的影像输出。第6个重点，我想聊 Xperia Stream 在日常使用下的使用细节。首先，正常来说 ，Xperia Stream 需要开启游戏才会启动风扇，所以在一般主画面滑 App 不会转是正常的。但是还是有个强制开启的方法。在 Xperia Stream 的设定选单里有几个实用的设定。第一，你可以设定风扇一律开启，也就是不管是不是在游戏里面，风扇都会转，不过会是最低转速运行。大概就是辅助散热，比较适合大量档案传输、外接萤幕使用。第二，你可以开启睡眠模式这个选项。开启后，当你关闭手机萤幕，系统就会自动帮手机降温，直到凉快后才会停止风扇。不过这个选项呢，大家斟酌开启，因为 Xperia Stream 对温度非常敏感。关闭萤幕后，如果手机温度还是很高，它就会以高转速快速降温一阵子。如果你刚好要休息，这个噪音可能就不是这么友好了。对了 ，Xperia Stream 本身是没有镜头开孔的，所以无法解决录影热度的问题，这个会是比较可惜的地方。毕竟如果可以相容，有了这个主动散热系统，就可以完美的解决长时间录影的问题。顺带一提，我们有发现 Xperia Stream 在拆下的时候 ，WiFi 似乎会有几秒短暂不稳的问题，大多是2-3秒后就会恢复，应该是在调整讯号的短暂延迟。第7个重点，我想要重点介绍一下游戏增强器。老实说 ，Sony 的游戏增强器 App 其实做得很完整。操作上，你可以选择浮动图标，或是下拉开启2个选项。打开来后，
顶部就可以快速调整亮度，快速存取这一排可以直接单张截图。第二个这很酷哦，它可以连拍截图，一次可以截取100张连续图片。接着是萤幕录影，这个也做得蛮完整的。在这个录影的设定选单中，你可以开启 RT 录制，这个选项很实用。当你打开来后，它可以把30秒之前的东西录下来，然后接着从这1秒继续录影，所以你不用一直录影，有精彩的地方再录就好。不过这个模式最高只支援 720p。下面甚至有混音器，你可以调整语音、游戏和媒体分别的音量。最酷的是 ，Sony 的游戏增强器其实整合了直播功能，设定上也超简单，可以直接串联 YouTube 直播。接着你就可以直接在游戏增强器里面设定标题、影片描述以及直播品质，最高可以串到 1080p 60。可监督代表的就是公开、私人，未列出这个翻得不好，其实就是不公开的意思。而且你在开播之前还可以设定缩图、版面配置，甚至加上字卡。在播到一半的时候，如果你跳到其他 App， 也会自动进入隐私保护画面，不会让观众看到。重点是 ，Sony 居然把聊天室也串了进来，观众的留言会直接在上面跳出来，你也可以看到整个聊天室、线上人数等等。如果是实况主在外面设备比较少，想要休闲播一下，手机本身就可以完成，也是蛮酷的。加上 One Mark 4 UHS 电源控制，俗称旁路充电，系统可以直接供电给硬体，不用担心电池的问题。最后，甚至还有针对截取卡支援的选项。反正就是跟实况有关的选项，他们都尽量做了。好啦，以上就是关于 Xperia One Mark 4电竞特仕版你需要知道的7个重点。当然，我们还是偷渡了不止7个重点啦。希望大家有看到你们想要的测试和细节。如果你还想了解更多 One Mark 4效能以外的综合表现，可以在影片结束后搭配 One Mark 4的评测影片一起观看啦。最后也来说说 Xperia One Mark 4电竞特仕版目前体验下来的小结吧。3个记忆点，3个期待。第一个记忆点，外观诚意很足，扎实且细致，就是满满的索尼味。第二个记忆点嘛，我想应该是把风导到正面的设计。过去背挂式的散热风扇的确有2个地方无法覆盖，就是侧边以及正面，只能靠整体的降温进行散热。而 Xperia Stream 全包的设计，加上正面出风口，的确引进了新的概念。第3个记忆点，我想还是万转风扇。把这么强的风扇放进手机套件，应该也是第一个。未来手机散热器难道也要开始宣传用多少片散叶了吗？3个期待，第一，希望在设计上可以更消费者取向一点。虽然说是为了专业电竞玩家而生，不过对于一般使用者来说，实体按键、相机开孔，甚至包括制冷晶片，其实都是不错的想法。Sony 可以考虑看看。我们是在这里大声呼吁。第二，我觉得会是相容性。各家的散热器其实都有这个问题，就是受限于机身设计，很难前后2代相容。当然咯，如果每一代都会出专属的版本，那问题不大。总之还是希望有第2代 Xperia Stream 的登场，这可能会是我最期待的 Xperia 周边之一。最后一个期待，当然就是希望 Sony 在机身本身的散热可以再堆上去，让 Xperia Stream 的效果可以更极致的发挥。老实说，在座的各位资深锁粉应该可以完全相信 ，Sony 如果认真做起硬体，那真的是没有什么对手。相信 Sony 可以做得更好，是吧 ？Sony。好啦，以上就是本期节目的所有重点，希望大家看得开心。我是驴子，如果大家还有什么问题，或是帮你团队没有测到的，欢迎底下留言一起讨论啦。如果喜欢本期的节目，不要忘记订阅帮你，并且打开小铃铛，及时的收到最新的评测通知。当然，你也可以在 Facebook、Instagram 以及 Line@ 找到我们。如果还有其他问题，别忘了底下留言。那我们就下期影片再见喽。